vivo X200 Ultra、OPPO Find X8 Ultra， 这次就让他们两个碰一碰了。这两个师出同门的兄弟现在已经风格迥异了，就来看看他们选择的道路都有哪些不同吧。这两台手机都是当下的热门机型，而且他们的系统呢也打磨了一段时间了，可以让他们好好对比一下了。只不过这两台手机对比呢，算是错位的对比，因为他们主摄的焦段差距有点大。vivo 这边呢是光学35毫米焦段的。OPPO 这边呢是跟其他手机一样2324焦段的，所以对比起来呢，有点麻烦。就好比摄影镜头评测用两个焦段不同的定焦镜头去对比，但是我估计大家想看的就是它俩的不同，对吧？那下面就是摄影环节了。作为聊影像的节目，一直鼓励大家能参与到摄影中来。现在越来越多的朋友把自己拍摄的照片上传到了视频回复中，是你们上传的这一张张的照片，带领着更多的朋友能参与到摄影中来。也是这一张张的照片正在塑造着我们的节目，所以就非常感谢大家了。更要感谢的是您的点赞和加关注，尤其是加关注，这是让我们这档节目不停更、继续更新下去的动力，所以就非常感谢大家了。那下面就看看本期的摄影环节有哪些网友的摄影作品入选了吧。器材虽然分好坏，但是摄影不论器材，能成像的设备都能参与到摄影中来。欢迎收看 ZPH， 别忘了点赞和加关注支持我们啊！下面就看看这两台手机的表现吧。OPPO 的后摄4颗镜头，主摄超广角3倍的中焦和6倍的长焦 ；vivo 后摄3颗镜头，主摄超广角和相对于其他手机来说，就相对于 OPPO 来说是3.7倍的长焦。但是这两台手机最大的不同是主摄的焦段不同。vivo 的主摄呢是等效35毫米的，它相当于 OPPO 那边主摄23、24毫米的 1.5倍的镜头。OPPO 这边的拍摄界面5个焦段切换按钮，0.6倍的超广角，1倍的主摄，3倍的中焦，6倍的长焦，2倍是主摄的数码变焦。点击每一个变焦按钮呢，还能显示当前的等效焦段。当然，你连续点击每一个变焦按钮呢，也能出现其他小的数码变焦焦段。在拍摄界面里有我很喜欢的大师模式。大师模式跟默认模式比，色彩风格是不同的，这点后面会有对比。但是使用大师模式呢，它的最远数码变焦只能到10倍，而默认模式的数码变焦最远是120倍。vivo 的拍摄界面默认就是以等效焦段来标注数码变焦按钮的。14呢是超广角，35是主摄，85是长焦，170毫米跟230毫米是数码变焦。但是有意思的是，这回 vivo 不是把主摄变成了等效35毫米吗？那么它的超广角在小数码变焦里边都已经不推荐你用23、24了，直接就是14跟28两个焦段。你说它现在到底有多讨厌23、24的传统主摄焦段啊？这次内置的色彩模式除了黑白、质感、鲜明、自然以外，又新加入了一个负偏的选项。但是我觉得它的颜色风格更像反转片，也就是正片。现在看的就是两台手机内置的色彩模式的对比。OPPO 这边就是默认模式跟大师模式的对比 ，vivo 这边就是质感、负偏、鲜明、自然这4种色调。其实我挺喜欢 vivo 的黑白色调的，这些颜色风格肯定是方便你用来创作的，但肯定是跟什么肉眼所见即所得是没有关系的。那至于什么场景用什么风格，那就得看您多拍多试了。你总会找到自己喜欢、适合你的风格，也会找到它们的规律。还有呢，就是我发现 OPPO 的大师模式，还有 vivo 这回新加入的负偏模式都不太适合拍夜景。
两台手机的系统已经升级到了最新正式版，那下面就正式开始对比它们在光学在成像上的表现了。我们还是先从主摄开始聊，参数都列这儿了，就不挨个念了。这两台手机的主摄最大的区别就是焦段的不同，也就是视角的不同。OPPO 这边是等效23毫米 ，vivo 是等效35毫米。那至于 vivo 为什么会选择35毫米，35毫米有什么好处，在之前的节目中已经聊过很多次了，这里就不再展开了，咱们直接看它们的实拍对比。那么这两台主摄如果拿起来直接拍的话，你们可以看到它们的视角差距是非常巨大的。那么这次呢，咱们干脆就用相同焦段来对比。那现在就是 OPPO 的23毫米主摄和 vivo 的23毫米数码变焦的对比。那 vivo 的23毫米呢，就只能靠超广角的数码变焦了。还有这次 OPPO 这边，我直接开启了2600万像素的超清模式，只要是环境的 HDR 压力不是很大呢，它就会默认输出2600万像素的照片。那么在解析力上呢，肯定是没有悬念的，一定是 OPPO 的强，因为 OPPO 那边是主摄的光学焦段还是2600万像素的 ，vivo 那边是超广角的数码变焦1200万像素的。但是这个区别你们能接受吗？我感觉 vivo 那边的数码变焦已经不错了。那如果 OPPO 的主摄也数码变焦到35毫米焦段，跟 vivo 主摄35毫米光学焦段比，会有悬念吗？那毕竟 OPPO 那边是2600万像素嘛。其实结果也没有悬念 ，vivo 这边的光学焦段更强啊。只不过这个差别，我相信你们也是能接受的，因为 OPPO 那边的数码变焦效果也挺不错了。其实这次主摄的对比，我更关心的是 OPPO 主摄的5000万像素，它的表现怎么样？因为在上次对比中，大家应该也发现了，这次 OPPO 主摄的5000万像素高清模式非常的强。那么它能升扛 vivo 的35毫米光学焦段的5000万像素模式吗？注意啊，由于焦段的不同 ，vivo 那边把中心的景物拍的是更大，理论上是更容易清晰的。但是放大看细节的话 ，OPPO 主摄的高清模式是真的猛啊，它确实可以升扛 vivo 那边35毫米光学主摄的5000万像素高清模式。但是在镜组的光学质量，也就是边角画质把控方面，这一点 vivo 的35毫米光学主摄就有优势了，它天生就有很好的边角画质把控能力，所以看哪一个角的成像质量都是 vivo 的更好一些。再说超广角镜头，参数都列这儿了，就不挨个念了啊。上期 vivo 的单独节目中发现它的超广角解析力还是相当好的，那咱们这期对比节目看看是不是这么回事儿。在默认状态下，两边的超广角成片效果还是比较接近的，主要是颜色风格方面，但是视角差距还是挺明显的。具体的视角差距如图所示，这个红边就是 OPPO 拍不到的范围。那解析力方面会怎么样呢？ OPPO 这边的超广角还是2600万像素的超清模式，而且它的视角比较窄，中心的物体拍得比较大。就算在这种情况下 ，vivo 那边的1200万像素的超广角在解析力方面依旧不输高清模式的 OPPO。再看一组对比也是如此 ，vivo 的超广角确实展现出了不俗的解析力，在1200万像素和更广的视角的情况下，在解析力方面确实不输像素更高、视角更窄的 OPPO。在镜组的光学质量方面，也就是边角画质把控上呢 ，vivo 这边做的也还行。虽然说它的感光器更大、视角更广，这些都是不利于把控边角画质的，但是它的边角画质成像呢，跟 OPPO 也没有什么大区别，就两边都有下降。两台超广角都有5000万像素高清模式，在高清模式的加持下呢，这回 OPPO 的表现可以说稍微强于 vivo 了。但是还是那个问题啊 ，OPPO 的视角更窄，它拍摄的中心物体更大，理应该是它更清楚。但是可惜的是，只到了5000万像素高清模式才展现出了这点，而且优势也不是很明显。那再说中长焦镜头这块呢，也是两台手机性格迥异的地方。OPPO 这边呢是有中焦镜头的3倍光学镜头 ，vivo 是没有中焦镜头的。长焦呢 ，OPPO 是6倍的光学镜头 ，vivo 是一颗等效于 OPPO 的3.7倍85毫米的长焦镜头。对比样片还是先从2倍开始看，这个2倍呢是 OPPO 的2倍 ，vivo 那边呢就相当于主摄的1.5倍了，但是它们都是主摄的数码变焦啊。那么解析力方面呢，两边差不太多，只能说 vivo 这边相对于 OPPO 是只强不弱。但是在白平衡方面，我感觉 OPPO 的更好一些。现在是70毫米焦段，也就是 OPPO 的3倍光学焦段 ，vivo 那边呢相当于自己2倍的焦段，但它们都是70毫米焦段。那这个时候解析力呢，仔细看的话，确实是 OPPO 的更强，而且 vivo 那边数码处理的痕迹已经多了起来了。还是白平衡的问题啊 ，OPPO 的更好一些。现在是85毫米焦段 ，OPPO 那边就是3倍镜头的数码变焦了 ，vivo 是85毫米的光学镜头。解析力方面是 vivo 的更好，而且此时呢 ，OPPO 还是2600万像素的。
再说超清模式 ，OPPO 的3倍呢是有5000万像素高清模式的 ，vivo 的85焦段呢是有2亿像素高清模式的。那么这个时候在解析力方面的差距还是挺明显的 ，vivo 这边更强。现在是135毫米焦段 ，OPPO 是6倍 ，vivo 是相当于自己的4倍，但他们都是135毫米焦段啊。对了 ，vivo 这边还是数码变焦了。那么在解析力方面呢，要是从光学分辨率上来说，它俩还真差不多，这点要仔细看啊。现在画面中呈现出来的不同都是数码处理后的结果，仔细看细节呈现呢，该有的它们都有。但是同样是135焦段，来到一个光线不好的场景，那么这个时候 vivo 虽然说还是数码变焦，但是它在清晰度、解析力方面呢就要强于 OPPO 了。但是 OPPO 的6倍呢也有很强的地方，比如说光线充足的地方都打开高清模式。OPPO 的6倍是5000万像素 ，vivo 那边的85长焦呢是2亿像素。但是这个时候解析力的差别还真大啊 ！OPPO 那边的表现更强，一开始我还挺吃惊的。于是我又对比了一组，结果没有改变啊，没错，就是 OPPO 这边的6倍5000万像素的解析力方面强很多。现在是230毫米焦段的对比，相当于传统焦段就是 OPPO 那边主摄焦段的10倍，相当于现在 vivo 主摄焦段的6.7倍，但是都属于比较大的数码变焦焦段了。这个时候放大看细节的话，两边都有失误 ，OPPO 那边在细节呈现上有失误 ，vivo 这边在某些颜色上有失误。最后再看一组30倍数码变焦的对比吧，这个30倍呢是相当于传统的主摄30倍啊，相当于现在 vivo 的20倍数码变焦。这个时候又呈现出他们的风格迥异、性格迥异的地方了。他们在超长的数码变焦焦段的画面处理上，真的呈现出了两种不同风格啊！你们更喜欢 OPPO 的呢，还是 vivo 呢？其实我个人还是更喜欢 OPPO 一些 ，vivo 那边的数码处理痕迹过于明显。再说微距拍摄，这两台手机都可以用超广角的数码变焦和中长焦镜头来拍摄微距。现在看到的就是两边超广角数码变焦拍摄微距的效果。拍摄方式呢，就是用主摄慢慢接近被摄物体，系统就会切换到超广角，再采集到主摄的视角来拍微距。但是有意思的是 ，OPPO 这边是推荐你用这种方式来拍微距，而 vivo 那边呢，压根就不提这么着能拍微距。更有意思的是，从实拍结果上看 ，OPPO 这边的微距效果反而还不如 vivo。还有意思的是，长焦这边拍微距 ，OPPO 这边呢也不提它的3倍中长焦镜头可以拍微距，而 vivo 那边呢一直都在宣传它的长焦微距有多么厉害。而且在长焦微距选项里边还能数码变焦到230毫米来拍微距，但是从结果上看呢 ，OPPO 那边的3倍拍出来的微距效果还就不输 vivo 这边的最强微距模式。你说微距这事儿，它俩是不是真的很有意思？再说前摄，先看前摄自拍的效果，用的就是前摄的默认设置，没有调其他的选项。这两台手机在默认设置下，他们拍出的照片在磨皮美颜方面还都是比较克制的，难道他们现在都要走真实还原的风格了吗？总之，他们的磨皮美颜都不算非常的重，在肤色呈现方面，两边也是有区别的。但是你看得越久，你越分不出来哪边的更好。总之，在前摄方面，他们做的都算优秀，都比较不错。再说前摄录像的表现，从肤色上看呢，还是有区别，但是你仔细分辨呢，其实两边做的都是不错，防抖跟清晰度呢也都很好。但是在某些环境下 ，OPPO 那边的成片效果有些发白啊，就是有些苍白，不够沉稳。整体看呢 ，vivo 这边的表现更稳定一些。再说人像拍摄，用的就是手机人像模式的默认设置，没有调其他的选项。这两台手机在拍摄人像方面都可以说是高手。那么这次呢，逆光环境、顺光环境也都拍了。逆光呢是在逆光的阴影里，这时两台手机都表现出了比较好的人像素质。但是真正的区别呢，是来到了顺光的环境，阳光直射在脸上，这个时候两边呈现出来的照片风格就有点差异了。你们更喜欢哪边的效果呢？看起来 OPPO 这边更黑一些 ，vivo 那边呢更白一些，但是 OPPO 这边的立体感明显更强。只不过这个更强加上这个颜色，小姑娘会喜欢吗？是不是小姑娘会更喜欢 vivo 的效果呢？这点我不好说，还是各位做主吧。你们更喜欢哪边的效果呢？再说直出光度的表现，两台手机的各种色彩模式呢都拍了。OPPO 这边呢是默认模式跟大师模式。vivo 那边是质感鲜明和自然3种模式，新的负片模式还有黑白模式倒是没有拍。直出光度的测试是看照片拍完之后的后期能力，细节呢要体现的充分，亮部的细节、暗部的细节都要体现充分，亮部要能亮到上去。亮上去的同时，比如说天空的云层啊、树枝与天空的分界啊，表现的要自然。暗部呢要能暗得下来，暗得下来的同时呢，也能体现出细节，暗部呢也不能偏色。满足以上几点的照片，后期能力就是非常强的了。
不过在手机的色彩模式中，厂家已经给了你一些比较好的色调了，比如说 OPPO 的大师模式，你用它拍完之后呢，可能后期的需求也就不那么强烈了。还有 vivo 的质感模式，不过这两种模式呢都不建议在夜晚或者有大光比的场景下来拍摄。如果你拍完的照片还是有一定后期需求的，那么用 OPPO 呢建议就用默认模式，用 vivo 呢就用鲜明和自然模式。再说夜景对比，看过上期节目的朋友都知道 ，OPPO 这台手机在直出的情况下，注意是直出啊，夜晚直出的情况下，它超广角、亮部细节呈现呢是不够优秀的。过了1周的时间 ，OPPO 的系统也升级了一次了，但是它的表现呢依然没有什么改观。到了这个场景，它的表现也是跟上次测试的一样，就连主摄的高光表现也是不能跟 vivo 抗衡的，那么超广角呢更是如此。那如果你要想用 OPPO 拍出细节比较充分的夜景照片呢，也比较容易啊，只要打开自动夜景或者开启夜景模式就行了。这个时候，在这种普通城市夜景下，就算用夜景模式，它的成像速度也是非常快的。照片的观感除了亮部的细节变得丰富了，整体的照片的观感也没有什么大区别，暗部呢也不会显得很亮。所以说，如果你想用 OPPO 在这种城市夜景下拍出细节比较充分的照片，干脆就用夜景模式得了。来到了城市昏暗的环境，主摄在细节呈现上 ，OPPO 跟 vivo 还是没有什么差距的，但是超广角的细节呈现，差的就比较多了。中长焦的表现，先从50毫米焦段开始看，它们都是主摄的数码变焦，两边亮部跟暗部的细节呈现都很不错。那后面的对比呢，咱们都看它们的长焦光学焦段就可以了，不用像白天似的把焦段对得那么齐。那现在呢 ，OPPO 是70毫米3倍，vivo 呢是85毫米，相当于自己的2.5倍啊，它们的表现呢都还不错。现在 OPPO 换到了135毫米6倍的镜头，跟 vivo 的85毫米长焦镜头比呢，两边的效果也都是挺好的。这种场景呢，对他们来说难度都不大。就算到了230毫米10倍数码变焦的焦段，vivo 那边呢就相当于自己的6.7倍了，他们的表现也都是很好的。但是长焦来到了光比比较大的场景，有细小的强光的情况下，这个时候中长焦的表现、亮部细节呈现都是 vivo 的好了。那么 OPPO 要想拍出比较好的亮部细节呢，就像刚才似的，用夜景模式就行了。来到城市昏暗的环境，虽然说光线暗了，但是光比变小了，没有强光的干扰了。这个时候 OPPO 的3倍跟6倍的表现呢还是不错的，但是到了230毫米之后，就是相当于自己的10倍数码变焦的情况下，仔细看细节呈现的话，还是 vivo 的表现更好一点。来到了极暗环境，就都要打开夜景模式了，看看厂家的软件配合怎么样。那么第一个场景主摄的表现、细节呈现两边差不多，但是超广角的细节呈现吧，由于硬件差距较大，这个是不可逾越的鸿沟，细节呈现 vivo 是完胜的。减震器场景 vivo 呢，我还特意往后站了一下，让中心的物体呢拍得尽量一样大。这个时候在解析力方面呢，可以说两边是同一水平的，虽然说它们的亮度不同，细节呈现差不多。那么超广角的细节呈现差距当然是可预料了，肯定是 vivo 的更强啊，毕竟它的超广角是主摄级的超广角，成像在细节呈现上当然也是主摄级的了。那相比之下 OPPO 那边的细节呈现那就是没法比啊。主流小路场景，主摄的细节呈现呢，其实也是同一水平。你看着 vivo 更清晰一些，是因为 vivo 的视角更窄，它是35毫米焦段嘛，它拍摄的景物更大，所以放大看呢，它的细节呈现理应该更清楚一些。那超广角的表现，那就肯定不是同一级别的了，细节呈现的差距非常巨大。最难的祖传神树 Pro 场景，主摄的细节呈现呢，还是 vivo 的更好一些，但是咱们可以姑且把它算成35毫米焦段的优势啊，但是超广角这个就是吧，没有理由了，就是 vivo 的强很多。视频录制用的是手机的默认设置，也是最接近社交软件录制的效果。现在是主摄白天手持走路的表现，没有架子，没有稳定器，两边的视角差距是非常明显的，就不放大看了啊，要不然 OPPO 那边显得太吃亏了。总之，他们的清晰度跟防抖做的都非常优秀。现在是超广角的表现，同样清晰度跟防抖都很好，但是天空的颜色还有树枝跟天空的分界呢，我感觉是 vivo 做的更好一些。现在是50毫米焦段的表现，它们都是主摄的数码变焦，两边同样在清晰度、防抖方面都是可以信赖的。现在是3倍70毫米焦段 ，OPPO 那边是3倍的光学焦段。vivo 这边还是主摄的数码变焦，所以在清晰度方面呢，是 OPPO 的更好。现在是85毫米焦段 ，OPPO 那边呢就是3倍镜头的数码变焦了 ，vivo 这边就是85毫米光学焦段了。那其实 OPPO 那边的解析力呢已经相当不错了，但是 vivo 这边更强。
现在是135焦段 ，OPPO 那边是6倍的光学焦段 ，vivo 这边呢还是靠85毫米的长焦数码变焦，但是他们在解析力方面呢差不太多啊。他们最远的录像焦段呢都是690毫米左右，就是 OPPO 那边是30倍 ，vivo 这边是20倍。那么解析力方面呢 ，vivo 的更强。现在是主摄的夜晚录像表现，防抖两边都还不错啊，但是清晰度我感觉是 OPPO 的更好。现在是超广角的录像表现，你还别说 ，OPPO 那边的暗部细节呈现还是不错的，但是相比之下呢，无论是颜色啊、清晰度啊，还是细节呈现啊，都是 vivo 的稍微强一点儿。现在都是70毫米焦段的表现 ，OPPO 那边是3倍镜头的光学焦段 ，vivo 这边呢是主摄的数码变焦，清晰度方面 OPPO 的更好。现在是85毫米焦段，虽然说 OPPO 那边还是靠的70毫米的3倍镜头数码变焦拍的，但是解析力方面也不输 vivo 这边啊，这点 OPPO 那边做的还真不错。现在是135焦段，虽然说 OPPO 那边是6倍的光学镜头，但是它由于硬件的差距比较大啊，在成像方面，尤其是高光部分，跟 vivo 这边差距已经挺明显的了。好吧，到结尾了。那么这两台师出同门的亲兄弟，如今在旗舰机的发展道路上已经找到了自己的方向。OPPO 那边呢还在坚持4颗镜头，主摄呢用的是随大溜的2324焦段，中长焦镜头也分为了2颗。而 vivo 这边的主摄已经拥抱了35毫米人文焦段，它的中长焦镜头也用1颗所谓硬件比较好的镜头来代替。而且这次它着重加强了超广角镜头，让超广角和主摄的感光器面积是一样大的。那从测试结果上来看呢，在暗光下超广角的细节呈现确实也是主摄级的。他们的对比测试呢也结束了，希望大家找到了自己喜欢的机器。那至于这两台手机的造型，也就是工业设计方面，大家更喜欢哪台手机呢？也欢迎说出你的看法。OK， 到结尾了。看完前面内容，希望在选择方面为您提供了帮助，也希望您能喜欢我们的节目。别忘了点赞和加关注支持我们啊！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